说，现在的强体呢是越来越难打了，钢筋又多，然后钢筋的混凝土的标号也超级的硬，普通的钻头啊打几下，要不然掉齿崩齿啊，要不然根本就打不动，是越打越慢，怎么办呢？其实呢，它并不是师傅的技术的问题啊。更主要的是因为什么呀？在台湾呢，它那个房子啊抗震性比较好，墙体的混凝土的标号硬度也比较高，所以在这个情况下，你必须去选择一款啊能够打高标号的啊多钢筋的这种混凝土的钻头，它才可以。而像我手里边拿的这一款呢，就是在打多钢筋的时候比较适合的。它是一个加高的刀头啊，比较耐高温，遇到粗的钢筋的时候，它一样是快、准、稳，不崩齿、不烧刀，寿命更长。在台湾的梁柱啊、剪力墙啊、承重墙啊这些，选它没错。